大家都十分关注女神的动向，目前她筹备三个月呢，是宣布她的新身份，李多惠要当老师了。她将开设线上课程，让粉丝们可以多加认识韩国。针对呢接下这个韩文老师的全新身份，李多惠是表示呢，有能力带给大家帮助是非常幸福的，就像自己很爱台湾一样，希望大家能透过这堂课关注她和韩国。而她近期呢更开箱自己的南韩新家，除了表示自己呢努力在学习中文之外，还亲自呢下厨做东坡肉。做好后呢，还在镜头前品尝，说跟自己在台湾吃的味道是一模一样。而且影片呢标题更写着想赶快来到台湾，可见李多惠真心想念台湾的心情。而她日前呢是传出她新球技不一定续留乐天，近期更被直击与味全龙拉拉队怜香经纪人在韩国街头碰面。李多惠到底会不会回台湾，是韩乐天女孩续约，还是转队当小龙女粉丝们只能静待观选？